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4年的3月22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18篇第1节到第2节，19节到29节。耶利米书33章第1节到第9节，腓立比书第2章12节到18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阳光普照。在洛杉矶市区旁边有一个101号高速公路，在往北的方向的左边呢，有一栋高高的白色建筑。这栋建筑的楼上几乎看不到窗户，只看到那个厚厚的白墙，有非常小小的窗户，由外而内渐渐变成一个小窗。这是位于洛杉矶市区南边的一栋监狱大楼，叫做大都会看守所。想必在里面被关的人们是没有什么机会看到太阳，有的话可能就是透过那个小小的窗，小小的阳光射进去，非常短暂的时间就晃过去了。我也相信大部分的监狱大概也都是如此，所以被关在里面的受刑人每一天都会有一段的时间来放风，就是让他们能够透空气，来晒晒太阳。先知耶利米曾经因为被控投降巴比伦的罪名而被下到监狱里面。这个时候，上帝向他启示，上帝应许要让以色列人能够复国。耶利米书33章第1节到第9节的经文这样说道：重生复国的应许。他在王宫监狱里的时候，上主又对我说话。那位使大地成形、固定大地位置，称作上主的创造主对我说话。他说：你呼求我，我就回答。我要把你所不知道的那伟大奥秘的事告诉你。我上主以色列的上帝说，耶路撒冷城里的房屋和犹大的宫殿都将要被围攻、被拆毁。有些人到城外对抗巴比伦人，巴比伦要把我在盛怒下杀戮的人的尸体填满这城。由于城里的人所做的坏事，我已经丢弃这个城。但是我要医治这城的居民，使他们复原。我要使他们充分的享受和平安全。我要让犹大和以色列人回归故土，重整家园。我要洗净他们冒犯我一切的罪，赦免他们背叛的一切罪行。耶路撒冷要使我快乐，受尊重，享荣耀。当世界各国听到我赐福给耶路撒冷人民，使这城重新繁荣的时候，都会惊惶站立。复国对于一个被毁、被掳、被包围的国家而言，这是一个阳光再度普照的恩典。因为上帝这样对耶利米说，我要医治这城的居民，使他们复原。这让我想到马拉基书第4章第2节的经文这样的提到，他
说，可是对你们这些敬畏我的人，将有拯救的太阳照耀你们，医治你们。耶稣基督是世界的光，他就是要来光照这个世界上，使世人能够得到阳光普照，重新得福的恩典。世人活在这个世界，这个世界是昏暗的，因此世人需要有基督的光，并且需要趁着有光的时候来亲近光。意思就是说，要领受并且要遵行主的诫命。这样的生命就是在阳光普照下的，不是在黑暗中的生命。腓立比书第2章12节到18节谈到耶稣基督的谦卑顺服，以及他所设立的典范之后，提到了这样的恩典，就如同是光照在世界上。保罗说，世上的光。那么亲爱的朋友们，我跟你们一起的时候，你们常常听从我。现在我不在你们那里，你们更应该听从我，要战战兢兢，不断努力来完成你们自己的得救。因为上帝常常在你们心里工作，使你们既愿意又能够实行他美善的旨意。你们无论做什么事，都不要埋怨或是争论，好使你们在这腐败弯曲的时代中纯洁无邪，做上帝没有缺点的儿女。你们要在世人当中发光，像星星照耀天空，坚守生命的道。你们这样做的话，在基督再来的日子，我们就有所夸口了。因为这可以证明我一切的辛劳不是徒劳无功的，即使我必须以自己的血作为奠祭，交在你们用信心献给上帝的祭品上。我也喜乐，而且要跟你们大家分享我的喜乐。同样，你们要喜乐，也要让我分享你们的喜乐。基督徒对光的期待，要如同那一些从欧洲，特别是那些从北欧来的到亚洲的观光客一样，有他们的热忱。他们呢，看到阳光普照的天气，就会好好的把握每一刻的时间，让这个享受呢阳光的照射。我们是否有这样的一个热忱期待的阳光普照的生命呢？还是我们就如同老底嘉教会一样，不冷不热呢？诗篇118篇第1节到第2节，19节到29节，为胜利感恩祷告，要感谢上主，因他至善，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愿以色列人说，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19节，为我开启圣殿的门，我要进去颂赞上主。这门是上主的门，只有正直的人能够进去。上主啊，我要颂赞你，因为你垂听我，使我得胜。泥水匠所丢弃的这块石头，已经成为最重要的基石。
这是上主的作为，在我们眼中是多么奇妙啊！这是上主得胜的日子，我们要欢乐，我们要庆祝。上主啊，救我们，拯救我们。上主啊，求你使我们顺利成功。愿上帝赐福给奉上主的名来的那一位。我们从上主的圣殿祝福你们。上主是上帝，他光照我们。开始我们的节庆，拿起树枝向着祭坛行进吧。你是我的上帝，我感谢你。我的上帝啊，我要宣扬你的伟大，要感谢上主，因他至善，他的慈爱永远长存。主啊，我们感谢你的恩典，赐下耶稣基督成为我们的救赎，赐下你真光来照耀我们，使我们能够脱离凶恶黑暗的权势。求主帮助我们走在阳光普照的恩典之下，继续跟随主。感谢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们。